总是惊扰我的梦，别怪伦敦三月的风，鲜红血红猩红藏在最亲密的口舌之中，一喷用任性就骚动，心像裂缝，就像火种点燃惶恐。笑脸后的暗影，那只黑色猫正前行，面目模糊不清，身后依稀还是刀光剑影。在梦里常对我耳语，他在人后怎么看你，怎么说你？广州机场哈，对。哎呀，不行，这样好丑，这样才美丽。你们好。看看你，就是对，水费就是100多吧，200多，这样好看一点。哇，这样好白哦。导游，嗨，和姐姐分开有什么感觉吗？我是他新的姐姐。
你让他一大把年纪了，还冲人家姐姐。我们现在到北京了，对。哇，这个拍的好好看啊，真的。你拍一下我，你拿这个，是不是？嗯，很好看是吧？嗨，嗨。早安。哇，这可以直接看吗？可以啊。晚安。嘎嘎。喂，来首绵绵冰啊。怎么还没出现你那张帅气的脸？哎，好，我什么时候进去的？我刚发现我的脸都扯变形了，我要在这中间。就在旁边就很丑。哇，这边好小，这边脸，然后这边哦。那我要。